今天体验的人生副本是，你有一个打呼噜跟水牛叫一样的室友，9月初的空气里还带着一点没有褪去的闷热。这是你大学报到的第一天，你提着2个巨大的编织袋推开寝室门，对你来说这是一个全新的开始。你和另外3个来自不同省份的男生互相自我介绍，分享了家里带来的特产，大家都带着刚刚步入大学的新鲜感，聊着对未来的规划，聊着食堂的饭菜和即将开始的军训。这一切看起来都非常正常，直到晚上11点半，宿舍熄灯，你躺在床上，带着对大学生活的期待，闭上了眼睛。宿舍里渐渐安静下来，只能听到窗外偶尔传来的虫鸣和走廊里微弱的脚步声。到了11点45分，一种奇怪的声音开始在宿舍里酝酿。起初，那只是一阵略显沉重的呼吸声，接着，声音的频率开始发生变化。从鼻腔深处挤出一种粗重的呼哧声，你翻了个身，以为这只是某个人睡前调整呼吸的动静，但仅仅过了2分钟，那声音如同启动了某种引擎，陡然拔高，音量成倍放大。你猛地睁开眼睛，黑暗中那声音如同闷雷一般在宿舍里炸响。它不仅有着极高的分贝，还带着一种奇特的共振。那不是普通人打呼噜的呼哧声，而是一声声绵长低沉，极其类似于成年水牛在吃草时发出的巨大闷吼。你甚至能感觉到自己身下的床在跟随着那个频率微微颤动。凌晨2点，你平躺在床上，眼睛死死盯着天花板。你转过头，看到对面的床铺上亮起了一块手机屏幕的光，借着微弱的光线，你看到那个室友正盘腿坐在床上，双手痛苦地抓着头发。随后，另一个兄弟也发出了一声绝望的叹息。整整一夜，你们3个人就像是在牛圈里度过了一宿。那连绵不绝的牛叫声没有丝毫停歇，没有丝毫节奏上的减弱。每一次你刚刚有些迷糊，那声音就会精准地以一个极具穿透力的高音将你的睡意彻底击碎。早上7点半，你从床上爬下来，感觉脑袋里像塞满了进水的海绵。你走到镜子前，看到自己的眼袋耷拉着，眼底布满了红血丝。你的另外2个室友也像游魂一样飘进了洗手间。3个人互相看了一眼，彼此眼眶周围都顶着2个硕大的黑眼圈。而那个制造了一整夜噪音的室友，此刻正伸着懒腰，精神抖擞地从床上坐起来。他满面红光，眼神清澈，甚至还吹了一声口哨。兄弟，你昨天晚上打呼噜的声音太大了。你终于忍不住开了口，声音因为缺觉而有些沙哑，简直像是一头牛在宿舍里。另一个室友跟着补充，他愣了一下，一边用毛巾擦脸，一边露出极其无辜的表情。有吗？从来没有人说过我打呼噜啊，你们是不是睡眠有点问题，太敏感了？他把毛巾挂好，转过身看着你们3个僵硬的表情，继续理直气壮地说，我这人沾床就睡，睡眠特别好，什么动静都吵不醒我，你们得多锻炼锻炼自己的抗干扰能力。你们3个哑口无言，面对一个连自己打呼噜都不知道的人，任何指责都像是一拳打在了棉花上。到了下午，事情朝着更加离谱的方向发展了。你们刚下课回到宿舍，门就被敲响了。站在门外的是管理这栋楼的宿管大爷，大爷手里拿着一个记录本，探着头往你们宿舍的阳台和卫生间里四处张望，眼神里充满着狐疑。大爷，您找谁？宿管大爷皱着眉头说，隔壁宿舍今天早上跑到值班室举报，说你们宿舍在阳台上养牛。空气在这一刻凝固了。你和另外2个满脸疲惫的室友面面相觑，脑海里再次回荡起昨天晚上那连绵不绝的哞哞声。大爷，哪有牛啊？你指了指正坐在桌前戴着耳机打游戏的那个室友，苦笑着说，没养牛，是他打的呼噜。宿管大爷的表情从警惕变成了震惊，他仔仔细细地打量了一下那个室友，又看了看你们3个人的黑眼圈，嘴角抽搐了2下。这也太夸张了。大爷合上记录本，憋了半天，最后只能留下一句毫无用处的废话，那什么，以后晚上睡觉小点声。宿管大爷走后，你们3个知道不能再这样下去了，必须采取行动。你们召开了一个简短的紧急会议，最终商定出了一个听起来无懈可击的时间差睡眠方案。晚上11点熄灯后，他先不准睡，坐在椅子上玩手机。你们3个人立刻上床，抓紧一切时间入睡。等确认你们3个都睡熟了，他再上床睡觉。只要你们先睡着，就算他打呼噜，凭借着年轻人的深度睡眠，应该也能扛过去。晚上10点半，你们3个早早的洗漱完毕。11点一到，你们立刻闭上眼睛，强迫自己进入睡眠。可是越是刻意去睡，神经就越是紧绷。你的脑子里不断倒计时，生怕自己比他晚睡1秒。终于在快12点的时候，你感觉到了一丝朦胧的睡意，意识开始模糊，身体逐渐放松。一声极其突兀且巨大的轰鸣，直接把你从半梦半醒的状态里硬生生拽了出来。你的心脏剧烈跳动，猛地睁开眼，他睡着了，而且1秒钟都没有耽误，直接进入了状态。你旁边床的室友崩溃地踢了一下床板，对面床的室友直接坐了起来，冲着他大喊，醒醒，你呼噜声太大了，小点声。他迷迷糊糊地翻了个身，带着浓重的鼻音抱怨，吵什么啊，我这都没睡着呢，怎么打呼噜？
说完，他脑袋一歪，仅仅过了10秒钟，那雷鸣般的牛叫声再次在宿舍里回荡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宿舍门被敲响了，是隔壁宿舍的人。他们推开一条门缝，探进头来。当他们亲耳听到那种毫无人类特征的巨大呼噜声时，他们脸上的愤怒突然消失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深深的震撼和释怀，这是人能发出的声音。隔壁宿舍的哥们看了一眼躺在床上的他，又看了看面如死灰的你们3个，叹了口气：兄弟们保重。门被轻轻关上了。凌晨2点半，最逆天的一幕发生了，一声极度扭曲的高音量破音的呼噜声猛地响起，紧接着那声音戛然而止。睡梦中的他突然像诈尸一样直挺挺地坐了起来。黑暗中，他大口喘着气，环顾四周，大声质问：谁打呼噜了？这么大声音，直接给我吵醒了。你们3个人完全懵了。你坐在床上，手里还攥着纸巾，呆呆地看着他。他揉了揉眼睛，看着你们3个坐在床上，反咬一口：你们怎么还没睡觉？这么晚不睡，坐在床上干嘛？自己熬夜有黑眼圈，还怪我？刚才到底是谁打的呼噜？你气坏了，声音都在发抖。是你自己打呼噜，声音太大，把自己吵醒了。我们根本就没法睡。他躺回枕头上，裹紧被子，语气里满是不屑和委屈。你们别冤枉人好吧？我刚才一直都没睡着，脑子清醒得很。30秒后，牛又开始叫了。绝望中，你们只能把希望寄托于网络。凌晨3点，你们3个人在抖音上搜索室友打呼噜像牛叫，怎么解决？一条高赞视频给出了一个物理方案。打呼噜是因为呼吸道阻塞，只要在外部制造出比他呼噜声更大的声音，干扰他的呼吸节奏，他就会潜意识地停下来。你们立刻采取了行动。下铺的室友拿出了他的轻轴机械键盘，当那一阵高昂的呼噜声即将到达顶峰时，室友开始疯狂敲击键盘，噼里啪啦噼里啪啦，奇迹出现了。他真的停了一下，咂了咂嘴，翻了个身，但仅仅过了5秒钟，呼噜声再次响起。于是对面床的室友也拿出了键盘。整个后半夜，你们3个人就像是在网吧里打排位一样，轮流着疯狂敲击着没有连接电脑的机械键盘。键盘声和呼噜声在宿舍里交织成一首极其荒诞的交响乐。第二天清晨，阳光照进宿舍，他从床上坐起来，看着精神已经濒临崩溃、眼眶乌黑的你们，皱着眉头抱怨：你们晚上到底在干什么？敲了一晚上键盘，那么大动静，还让不让人睡觉了？你们彻底爆发了！你现在打呼噜已经严重影响我们的身体了，我们已经3天没睡过一个整觉了。他满不在乎地穿上鞋，那你们可以戴耳塞啊，多大点事？我们早就戴了，戴了隔音耳塞，外面再罩上降噪耳机都没有用，连床都在震。他背起书包，留下一句冷冰冰的话：受不了你们就搬出去，反正我睡得挺好。你们凭什么管我？凭什么我们要搬出去？你怎么不搬出去？这场争吵没有结果，现实就是如此。制造麻烦的人永远比解决麻烦的人轻松，你们别无选择，只能3个人集体翘了早上的课，顶着一模一样的黑眼圈，直接冲到了辅导员的办公室。在辅导员的办公桌前，你们详细描述了这3天以来生不如死的遭遇。原本以为需要费一番口舌，结果辅导员只是平静地推了推眼镜，打开了电脑桌面上一个名为新生住宿调整的 Excel 表格。你们不是第一批来反映的。辅导员的声音里透着一丝见怪不怪的疲惫。表格里密密麻麻记录着各个宿舍上报的严重打鼾者名单。原来这场由于生理特征引发的护角在每一层楼都在上演。解决方案简单粗暴，辅导员把这一批名单上所有打呼噜震天响的人全部单独抽调出来，集中安排到了走廊尽头的几个宿舍里。当天下午，他收拾铺盖搬走了。据说他被分到了404寝室，那是一个由4个顶级呼噜大汉组成的中级寝室。晚上11点半熄灯了，你躺在床上闭上眼睛，宿舍里安静的可怕，没有牛叫，没有震动，没有敲击键盘的声音。这种过分的安静甚至让你感到一丝不习惯。你深吸了一口气，安稳的睡去。至于404寝室今夜将会是怎样震耳欲聋的呼噜声，已经完全与你无关了。第二天中午，你在食堂的角落里打了一份8元的黄焖鸡米饭，刚坐下，掰开一次性筷子，一个端着餐盘的身影摇摇晃晃地坐在了你对面。你抬起头，筷子停在了半空。仅仅过了1个晚上，那个曾经满面红光吹嘘自己雷打不动的壮汉，此刻眼窝深陷，他的眼底布满了一层红色的血丝网，脸色呈现出一种缺氧般的蜡黄，手里死死攥着一罐红牛。他看着你，眼神里再也没有了昨天那种理直气壮的傲慢，只剩下一片呆滞的空洞。怎么了？你扒了一口饭，语气平静地问，并没有嘲讽。他放下筷子，双手痛苦地捂住脸，用力搓了2下，声音沙哑的像是在砂纸上摩擦过。我错了，我真的不知道人打呼噜可以达到那种动静。从他因为极度疲惫而断断续续的描述中，你通过第二视角拼凑出了404寝室昨晚的景象。1号床的舍友高频穿透性，呼吸道仿佛被压缩过，呼噜声像是一台在泥地里爬坡的2手拖拉机，每隔15秒鼻腔里还会逼出一声尖锐的高音口哨声，直刺耳膜。2号床的舍友低频共振型，纯粹的闷响，没有任何起伏，但肺活量惊人。据他描述，那声音的频率极低，能让挂在床头的铁丝衣架跟着一起高频震动。
发出嗡嗡的金属摩擦声。3号床的胖子无规律爆发型，这是最折磨人的。他会完全安静2分钟，让你误以为他醒了或者翻身了。就在你刚刚放松警惕的瞬间，他会突然从喉咙深处爆发出一声类似于平地惊雷的一声哈，破坏力极强。而他那头曾经让你们生不如死的水牛，在这个宿舍里连发声的资格都被剥夺了。我昨晚刚躺下，刚想睡觉，1号床就开始了。我还没来得及翻身，2号床的动静直接把我给震清醒了。等我好不容易闭上眼，强迫自己适应他们俩的节奏，3号床那孙子突然平地一声吼，吓得我心跳直接飙到180，差点从铺上滚下来。他引以为傲的沾床就睡，在3个分贝更高、穿透力更强的呼噜面前彻底崩溃了。他的大脑被3种不同频率的声带摩擦声反复切割。他在凌晨3点半绝望地去敲了敲3号床的床板，结果换来的只有对方翻个身后，更加粗重的一声呼噜。你看着他那副因为严重缺觉而显得迟钝的面孔，心里并没有什么大仇得报的爽快感，甚至没有同情，只有一种荒诞的平静。你继续吃着盘子里的米饭，没有接话。